床单被罩都换了，累了躺一会儿。我先给小天看论文。你刚来就帮他看论文，休息一会儿嘛。不是等论文吗？别看了。今天怎么回事？我在飞机上的时候就想起你了。你还记得你生日的时候，我去你球房找你吗？记得。哥，我要可嫂子，快去！好呀，嫂子来了！嫂子来了！哎，我也要，哎，没事，我可以。嫂子，哎，嫂子从哪来的？新加坡，我刚比完赛，嗨。那么远的。哎，那你快坐休息。我不会打扰你们训练吧？没有，没事。没事，火车站接你。我是过来给他过生日嘛，想给他惊喜。哥，快打电话。这给我。哦，我刚给他打过电话，谢谢。来，嫂子。我是不是打扰你们训练？没有，我们杨哥，杨哥，哎，杨哥，嫂子来了。杨哥，嫂子特地来给你过生日，不抱一下说不过去吧？对，抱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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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抱一个，抱一下，抱一下，抱一下。今天的训练计划都完成了是吗？差不多都散了啊，都散了，别打扰他们两个，继续。多久没刮了？这周忙，忙也要顾及形象呀。你不在的话，要形象干嘛？开心吗？你说呢？下楼的时候，都差点撞到别人，累不累？那带你回去补觉。哦。不乐意啊？乐意倒是乐意，可是我刚落地，什么都没做就回去补觉，
太可惜了。先去过生日呀，这是我们一起过的第2个生日。好想念你的小球房呀，还有那群人。比赛完过去。对了，我集训的时候，李玲姐一直特别照顾我。你说，她除了我哥，还喜欢过别人吗？应该没有。玲玲那人，从小做事就绝，如果真的不爱了，肯定老死不相往来。看她和你哥现在的状态，肯定心里还有，不可能喜欢别人。那你说，我哥这1年多不在状态，会不会就是跟感情问题有关？不会，你哥没那么脆弱。反正他这1年多成绩下滑的厉害，也不知道是怎么了，都已经半个赛季了。你说我哥还能再起来吧？他比你还小一点呢，我就怕万一他真走下坡路了，他自己受不了。运动员这行，不是付出就有回报的。不管拿多好的成绩，往后全是英雄末路，早晚而已。受不了也得受。玲玲之前跟你哥讲过，就喜欢看他板着一张比姑娘还漂亮的脸去削人，把人都削哭了，还板着一张脸，就那个欠揍样。放心吧，你哥要是心里还有他，会爬起来的。原来你知道他们这么多事儿呢。毕竟从小一起长大，都看在眼里呢。再讲讲，再讲讲，跟我说说。还没醒呢。啊？醒了吗？怎么了？哦，上次来的时候，五哥说附近有个球房，在哪儿啊？我该去训练了。等一会儿吧，我们一块儿去。好，那出发的时候喊我。起来吧。对了，还没有跟你讲，安妹呢，打完这一站就退了。啊？这里是她的最后一站公开赛。他这么快就退了？嗯。一会儿出去，就当不知道。其实我这次过来，一是为了陪你，二也是为了他。这小子吧，从小就是死脑筋，不管去哪里比赛，一到地就开始训练，比赛完就立马回国，不想浪费球社1分钱。趁着这最后一次比赛，我想带他好好转一转。我做东，他总不敢拒绝。那我就负责陪玩。
Hi, Lin. You're back. Hey guys. Lin, in. Oh. Hi, Milo. I missed you so much. Miss you too. 连阳在赫尔一直是在这儿训练，去年我来也是在这儿。挺好的。中间那两只空台先过去吧。走吧。Hey Vila. Yep. Bring us some food and drinks. Okay. 来吧，今天你们俩一块儿，免费教练是我。你应付得过来吗？我现在可不是过去的我了。那就没办法了，你就只有我了。那你加油啊！好的。